我们先来看看这个方形的，就是说我现在有一个这个磁场这磁铁N 极这 S 极那我现在有一个线圈是这样子的，假设呢这个线圈电流是出来的，这是进去的，也就是说你从上面这样看的话是这个样子的这电流是出来的，这电流出去的，兄弟，这样看。好，那我现在的话呢，假设现在有一个磁场这样过去这长度的话呢，假设是等于多少他说 F1 F1 的话呢是等于多少是等于 L1， 也就进去的这个长度这长度是 L1 然后呢 D1 的话呢就这个长度就这个长度这是 L2， 对吧？这长度 L2。好，现在的话呢有一个磁场进去这磁场 B 进去，然后他问什么呢然后电流的话呢，它是这样流出来流进去这样子的。他问呢这个线圈这一个线圈所说的力矩多少？好，那是怎么做首先我们看这个给他所说磁力等于多少？因为电流是往这边流电流往这边流对，那这个我们说是 Fc F 电流往这边流那所以它所说的磁力是以 F Fc Fc 这一段所说的磁力是等于多少呢？是等于 I L cross B 先记。好，那 B 的话呢，是等于哪个角？B 的话本来应该是这个角这 V 跟这个角，这个角的角度。那我们现在定义一个角这个角叫西塔好了，这个角叫西塔，这个就是什么角呢？这个就是那个什么磁偶极的方向。我现在定这个角叫西塔，那所以呢，这个量是等于多少？这个量是等于 I， 那 I L2，因为这是 Fc I L2呢，V。sin 多少sin 这个角度了，这个角度的几2/派减西塔，就变成 cos 西塔，对吧？了解。好，那方向的话是往哪个方向方向的话是这个 I cross V 嘛，所以它是这样转的 ，I cross V， 对吧？所以它方向是出来的。原理，我看I cross B， 所以方向是出来的，好，那我们再来看看这一根这一根它所受磁力等于多少？这一根的话是出来的嘛，然后磁场是往这里的，对吧？所以变成呢，这个 I cross V 这个是往上的，往上。对吧？这磁力是往上，那这磁力的话呢，我们是等于 F1 F1。不过我跟你讲这个力的话跟这个力的话会抵消的，这两个力方向会相反。这个，然后我们再来看 F 呢，这是 Fc 嘛，然后这里的话呢，这是 D1 的，D1它所受的磁力F 呢第一所受的磁力的话，也跟这个是一样。第一的话，它的电流方向是往这里从这里看的话，电流方向往这里所以电流方向呢，跟这个电流方向相反，所以它的那所受的力的话呢，刚好跟它相反，两底。因为的话，一个力是往这边嘛，一个力往这边，所以力量是抵消的，而且力矩也是抵消的，两底。但是呢，这两个力的话也会一样但是这两个力虽然抵消类，但是它力矩不会抵消，了解？
没问题吧？哦，那这个是等于啊，等于负的呢 F 呢 ，FC 啊，这两个会抵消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呢这个，就这一段的哈，这一段的电流是往哪边？是出来的嘛？那出来就是 RL cross B 是往上的，所以这一段的话呢 ，F 哈 ，F 多少呢 ？EF 呢，这个所受的力点多少呢？是等于那个 I， 那 L 哈 ，L 就是 L1 了哈 ，L1 啊 cross 呢 B， 啊它夹的角度是90度嘛，哦，因为电流往这边嘛，它磁场往这边刚好是夹90度，对吧？所以是 L cross B， 所以往上的，所以是 I L1 B， 对吧？然后方向的话是往什么？往上的，没问题吧？好，那没问题的话呢，那我们现在来看哈，我如果以这个当支点的话哈，那同样道理哈，同样道理的话呢，这个 F 哈 ，F 多少 ？CD 的话呢，这个会等于多少呢？也是 I L B， 好，那方向是往下。对不对？没问题吧？好，那没问题的话，那我以这个当支点的话，它的力矩会等于多少？它的力矩的话呢，就是说哈 ，F 哈 R 乘以呢这一段的长度了，信不信？它这力矩的话是等于这 F 哈 R 乘以这一段的长度了，对吧？所以事实上的话等于多少呢？如果这个力量我们都叫 F 的话，这个力量都叫 F 的话，所以它的力矩涛哈。是等于多少？是等于 F 哈 ，R 乘以这一段，这一段的话等于多少？这一段的话是等于这是啊，这是2分之 L2嘛。2分之 L2的话呢 ，cos 这个角度啦 ，cos 这个角度呢就等于呢 sin 这个角度了，对吧？哦，所以是 F 呢2分之 L2哈，啊 sin 西塔。对不对？这个力矩相对的这个，相对这个支点，然后的话这个力矩也是一样，这力矩的话呢就是这个力哈，啊乘以这一段，哦，它也一样嘛，再加多少呢 ？F 乘以2分之 L2， 也是 sin 西塔，对吧？然后它是怎么转的呢？它是这样转的 ，R cos F 嘛，所以是进去的，是这样转的。所以力矩的话呢是什么？是这样转的，哦，是进去的，是这样转的。所以答案就等于F 呢 L2呢 sin 西塔，没问题吧？好，那大小多少呢？大小哈，大小我们这个就是 F 嘛，这张是 F 啊，所以就是 I L1 B I L2 sin 西塔嘛。听见嘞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样的话，那这个你 I 乘以 I 哦，就是那个面积呀、所以是 IS 哈 ，RB sin 西塔。然后我现在定义一个物理量，这物理量就是说，所谓的那个磁偶极嘛，磁偶极哦，定义成多少呢？定义成 IS。那 S 的方向呢是什么方向哈 ？S 的方向呢是那个线圈的法线方向啊。然后到底呢，如果电流这样流的话，那线圈的法线方向就指这个方向，没问题吧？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这个就等于啊 ，IS 就是 M 嘛，就等于 MB 嘛，sin 西塔嘛。它方向是出来的啦，没有，方向是进去的嘛。那这个刚好什么？如果我们有了这个定义以后的话，哈，它刚好是 M cos 吧 ，M cos B 的，对吧？因为 M 是这个方向嘛 ，M cos B 刚好是进去的方向，对吧？所以的话，我们知道呢，磁偶极哈，在磁场里面所受的力矩哈，就是这个，没问题吧？好，那我们刚刚哈，那这个呢，这个我可以把它一般化哦。为什么一般化？刚刚我们指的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线圈，是方形的线圈，对。那如果它不是方形的话，那怎么办？
如果它不是方形的时候，那泡在磁场里面啊，那磁偶极怎么办呢？磁偶极的话，我就把它分割嘛，把它割成呢很多那个什么呢？如果不是方形的话哈，我就慢慢割嘛，割成很多那个长条形的，等等，割成很多长条形的。那每个长条形的哈，它的那个磁偶极哈，因为你看哦，这个哈所受力极哈，这个电流有没有？这个电流呢加上这个电流嘛，那重叠的部分它都上下相反，就抵消了嘛。啊，加上这个电流嘛，这重叠的部分也抵消了啊，信不信？所以我就一直加嘛，加到最后的话哈，这些通通也抵消了，所以就变成这个样子啊。那你这如果是取得非常小的话，那么电流的话就是这样绕过去嘛。哦，这个趋近于零嘛，这个面积趋近于零嘛，对吧？原理。所以的话哈，这个是很一般的公式哦。那么因为哈，那每一条哈，每一个的那个磁偶极就是那个嘛，就是你把它全部加起来嘛 ，Mi across 多少 ？cross V， 因为磁场是常数嘛。是不是？对吧？所以是总磁偶极啊乘以多少？乘以 V。那也就是说，如果万一哈哪一天它题目出来哈，它是个圆形的话，答案也是这个，有问题？